哟，你看我这个脚真的好跑哦，骨头轻轻拉就出来了，真爽！因为那个太爽了。你是老宝宝没牙齿吗？鸡爪肯定是配的嘛，看我这个泡脚鸡爪。看看我这个外国人的小细爪，再配上这个酸菜泡椒，那吃起来才叫一个爽。真香！鸡爪噻，这种软来入的虎皮鸡爪才够味道噻。他不会呀，我这泡脚鸡爪酸了放出来吃了才过瘾嘛。我老是，你们两个闭嘴，干我声音在说哪个好吃？